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古前解说两句话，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字。好朋友来，咱互相研究，今日来研究俗语，来研究历史啦话，另外搁来研究味菜。敢有法度讲较济？古前啊讲，迄天我去看歌仔戏，小声甲小段目尾牵电线，结果两个汤干别顶的时，煞毋知影讲另外一个花旦顶台来找小声牵两句啊尔。小段迄个表情都碍叫啊！即马小生惊我去用亏心甲背，讲大心的莫非你是3礼拜6点钟？即句3礼拜6点钟，这味菜戏台顶咱定咧听，啥则3礼拜6点钟来，咱小甲拆字一下。那一字拆双平，倒手平，咱先来讲6点钟。下晡6点，12时辰算落去，自丑寅卯就是酉时，所以要夹一字倒手平写酉时的酉，啊正手平咧。正手平3礼拜几日你敢知？1礼拜7日啊，3礼拜21日啊，对，20咱写做立1日这3字读做伙，写得的小食清，就是往昔的昔。啊，倒手平写一个酉时的酉，正手平写一个往昔的昔，两字夹做伙就是食醋的醋。小生讲你3礼拜6点钟，心爱大心的莫非你是伫咧食醋？即马小段就安尼甲吟一下。头拄啊，即个味菜3礼拜6点钟要一个醋，过来搁前换要讲历史来话。小段甲小生吟一下讲，我看你吼6月挂菜啦。即句6月挂菜，较早咱较毋知，即马台语歌有写出来。原来6月挂菜就是因为气候烧热嘛，6月挂菜内底都无法度讲安尼有心，所以讲叫做家有心。6月挂菜就是你接一句家有心。即马换小生甲因。讲人我是12月挂菜，我有心啦，我对你是真情实意，心爱你着爱听好，认好真啦。3礼拜6点钟讲味菜嘛一日6月挂菜皆有心，讲历史来话嘛一日6。即马换来讲小段，看着讲伊即个爱人真心实意咧对待尔，甲吟一个甲师奶讲，啊若甲安尼食吼，你个性着爱改，安怎改？你后摆行路毋通安尼3到6更，3到6更嘛一日6，这俗语就是讲。人吼坐无迄个样性，啊徛嘛无迄个形体，搁连行嘛安尼歪高饲喘，看起来就不等拉界就对啊。安尼叫做3到6更，小生才甲小段揽落去讲，我会改，共款一日6，讲俗语，讲历史来话，搁讲味菜，互你研究甲趣味。